一、二、三，玫瑰花，风中百花，你做梦的情花，阮无爱欣赏花言。爱毋是得不得心，你着向改变，也出你的个性，冷冷一眼毁灭。我为你曾经的梦，我不愿心有别个，我讲过一生一世永远对你陪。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呢，抢先来唱这首呢三立8点档最新的片头曲。看一下歌谱，这是谢宜君谢老板演唱的《爱无罪》啊，爱无罪啊，爱无罪。这是这个月呢2024年6月三立8点档天导最新的片头曲，作词作曲是好棒棒的石国人老师。这是一首 C minor 的歌曲啊 ，C minor 什么意思？就是我们在钢琴上的钢琴呢，找到 C 的这个音弹下去要怎么对 minor 的歌曲 C 这个音，我们找到调号 C 这个音弹下去，我们要这样拉那就是说这首歌是 C 小调。为什么？因为 C 小调它就会写一个 minor 的这个 C 是它的调号它会在调号的后面呢写一个 minor， 那就是 C 小调这个呢小调呢告诉我们这是小调，那同时呢最后一个音，这首歌的最后一个音，你看就是拉对，所以这首歌呢我们找到调号 C 这个音弹下去，我们要这样拉4拍子，就是一个小节有4拍4分音符当做1拍，4分音符是谁？给你隆重介绍，当当当当，这个就是了黑黑的豆豆还有一根棍子往上面，这就是4分音符，等于64是什么意思？就是1分钟有64拍，那比我心跳慢呢。对，没错，来，我们来学唱这首。爱无罪这是三立8点档最新片头曲，来停。我把节奏器给它打开，停停停，米拉西哆，米拉西，这是一拍一拍的4连音，可是第一个音不用唱，后面3个音要唱，米拉西哆，哆西拉哆。玫瑰花，风中百花，再一次米拉西哆，哆西拉哆，你看4连音哆西拉哆就是4个都唱，前面这个玫瑰花呢只唱3个音，第一个不唱，而且前面2个音米拉玫瑰花，再来一次来，玫瑰花，风中百花，花后面还有1拍，再来一次。玫瑰花，风中百花，停，拉西拉嗦来咪，停，拉西拉嗦来咪，停，你最棒。这个音上面有一个毛毛虫这是什么？这是个上波音，上波音就是拉的拉再往上行是什么？拉西那如果往下行呢，就是拉嗦这个呢上波音呢就是只有一条毛毛虫只有一条毛毛虫，就是上波音，就是拉西拉来拉西拉这个所以这个音要唱拉西拉，其实就是一个转音不管它是写拉西拉还是写画一只毛毛虫，就是这个音要唱拉西拉啦。来从这边来停，拉西拉嗦来咪，停，拉西拉嗦来咪。当然我们唱谱的时候只要唱拉就好，这个拉西拉不用唱我只是唱出来给大家听，效果就是这样子。好，来咱唱唱歌词来，你最忙最忙的时阵唱歌词的是这个忙，这个转音长音都要给它长出来来你最忙的情话，你最忙的情话，按头前来1、2、3，玫瑰花，风中百花，你最忙的情话，停，
嗦啦嗦嗦啦嗦瑞咪，来，我高一点点来，瑞嗦啦嗦嗦啦嗦瑞咪，二三再一次。瑞嗦啦嗦嗦啦嗦瑞咪，二三，滚问要先准备一个咕啊，嘴巴尖尖的嘴型咕来发一下咕，对，后面读一个问，来咕加问来问，哎，这样这个问这个字才有读完整来。问不爱欣赏花，来欣半拍，赏甲花半拍，欣赏花。再来一次，欣赏花，来从头。阮不爱欣赏花言前面短，后面长，前面的只有1/4拍，后面呢3/4拍。瑞咪言来，阮不爱欣赏花言，二三，米拉西多又来了啊！这个4连音呢，但是只唱3个，对不对？米拉西哆哆西拉哆，哎，跟上面旋律节奏都一样哦，歌词不一样。米拉西哆哆西拉哆。哆啦瑞咪瑞哆啦来，咪拉西哆哆西啦哆，哆啦瑞咪瑞停瑞哆啦来，瑞咪瑞还要拉长半拍才瑞哆，所以这个改变是怎么后半拍？来，我们尝试着把歌词填进来听，唱唱看来。听，哎，毋是伫袂小心，拄则呢是玫瑰花，啊，这呢爱毋是啊，来要注意一下啊，这个音旋律来，爱毋是伫袂着心，心空一口啊，要闭口来，再来一次，爱毋是伫袂着心，你着向哎改变，向加个半拍，再改变来，你着向二改变，再一次，你着向二改变。哎，记得哈、好，来，这下我不数2了，大家一起来唱哦，来，爱毋是伫袂着心，你着向改变，若是哆哆瑞哆二，咪咪瑞哆哆西西啦，二三来。压出你的个性，那是，那是拉跟西只有半拍，那是哆哆瑞哆二，哎，这里还有一拍哦，来，那是哆哆瑞哆二，咪咪瑞哆停，哆西西啦二三，再一次来，那是哆哆瑞哆停，哎，对不起哈。也再一拍，不是停来，那是哆哆瑞哆二，咪咪瑞哆停，哆西西啦二三，来，我们试着来唱歌谱来，压出你的个性儿，冷冷一眼，冷冷一眼啊，冷冷看一眼啊，就毁灭的毁灭来，压出你的个性，冷冷一眼，毁灭。好，安尼主歌唱完了，哇！啊，这紧哦，主歌都唱完了。来，我们把主歌整个连起来。来，我打开节奏器来，一、二、三。玫瑰花，风中百花，你做梦的情话。阮不爱欣赏花言，二三，爱毋是伫袂着心，你着向改变，压出你的个性，冷冷一眼毁灭。接下来进入副歌来哦，副歌你光瓜熟在等没关系，我们放慢速度，慢慢练来，慢。咪拉西哆哆西拉哆西拉瑞瑞哆瑞，一起来来。咪拉西哆哆西拉哆西拉瑞瑞哆瑞，过一摆来。咪拉西哆哆西拉哆西拉瑞瑞哆瑞。哎，我们先来把歌词念清楚。我为你斩经的梦，过一摆来。我为你斩经的梦，我唔愿心
有别个，跟心要闭口来，我唔愿心有别个来，咱唱看卖来，咪拉西哆哆西啦，哆西啦瑞瑞哆瑞，旋律各位记无来，唱看卖来，我为你真经的梦，我唔愿心有别个，搁一摆来。我为你真经的梦，我唔愿心有别个，都是啦嗦嗦嗦嗦嗦啦嗦嗦咪瑞咪，都是啦嗦嗦嗦嗦嗦啦嗦嗦咪瑞咪。我再来一次来，都是啦嗦嗦嗦嗦嗦啦嗦嗦咪瑞咪。来，这歌词写什么？我讲过，一生一世永远对你陪，搁一摆。我讲过，一生一世永远。对你背来，都是啦，嗦嗦嗦嗦嗦啦，嗦嗦咪瑞咪，我讲过生一生一世永远对你背。搁一摆来，按到按家，我讲过来，我讲过一生一世永远对你背。好，继续来，咪咪嗦啦啦嗦咪，咪瑞哆瑞瑞咪啦。好，再来一次，咪咪嗦咪咪嗦。啦啦嗦咪，哎呀，我也快要唱错了，快要吃螺丝了呢。来，咪咪嗦啦啦嗦咪，咪瑞哆瑞瑞咪啦，再来一次，咪咪嗦啦啦嗦咪，咪瑞哆瑞瑞咪啦。来，我们看歌词，我嫁着心寒的配。这个寒冷的冬天有没有不是寒天寒来，我嫁着心寒的配。我抱着伤心美丽，搁一摆来，我嫁着心寒的被，我抱着伤心美丽。来，我们把歌词唱一遍，然后唱歌谱，我们把歌谱唱一遍，然后唱歌词来。咪咪嗦啦啦嗦咪，咪瑞哆瑞瑞咪啦，我嫁着心寒的被，我抱着伤心美丽，搁一摆。我都习惯呢，把歌谱唱得很熟，再来唱歌词这样呢，节奏跟旋律就都不会不会错就不容易错如果你觉得呢，奇怪，我唱的怎么跟原唱感觉怪怪呢？这个音敢若无啥对你也使的去听原唱。多唱几次，然后旋律哩哩哩啦啦啦啦，哩啦啦哩哩啦啦，把它哼熟，用哼的把它哼熟，然后我再来唱字。好，来，我们歌谱再来一次，来，咪咪嗦啦啦嗦咪，咪瑞哆瑞瑞咪啦，我嫁着心寒的被，我抱着伤心美丽，搁一摆来，我嫁着心寒的被，我抱着伤心美丽，哆哆啦哆哆瑞哆哆咪，哆哆啦哆。哆瑞哆哆咪，我绝对相信爱无罪，我绝对相信爱无罪。罪为什么感觉罪瑞咪？因为它有转音，我把瑞带进来就变罪。并不是我们唱错，而是因为转音带进来了。来，我绝对来，哆哆啦哆哆瑞哆瑞咪，我绝对相信爱无罪，咪拉西哆。咪拉西哆哆西啦，哆哆啦咪瑞咪瑞，咪拉西哆哆西啦，哆啦哆哆啦咪瑞咪瑞。抱歉岳云老师唱错就要处罚大家陪我多唱2遍。为什么？把它唱熟，免得我又唱错了，不好意思大家陪我来，一起来。咪拉西哆哆西啦，哆哆啦咪瑞咪瑞，再一次。咪拉西哆哆西啦，哆哆啦咪瑞咪瑞。来，我们看歌词来。你拍嘴真经的梦，你怨我好无够多。好，搁一摆来。你拍嘴真经的梦，你怨我好无够多。同学讲啥？同学讲伊唱唔对啦，这届换我陪你，哪有什么问题？我陪你，你陪我，来，一人一摆一人一半，感情较袂散。来，做伙来，1、2、3。咪拉西哆哆西啦，哆哆哆啦咪瑞咪瑞，哇，这届我唔对如果你爱陪我来，咪拉西哆哆西啦，哆哆啦咪瑞咪瑞，再来一次，咪拉西哆哆西啦，哆哆啦咪瑞咪瑞，你拍嘴真经的梦，你怨我好无够多。针对这个歌词很多的这个歌呢我建议大家怎么样？
分段来练。怎么样说呢？你拍嘴斩经下棒，你问我好不到嘴？我把重拍放在哪里？放在第一排，斩经下棒，好不到嘴？这个，所以呢，像以这首歌为例呢，我为你斩经下棒，我不愿心有别个，我讲过一生一世永远对你陪，我夹着心寒的被，我抱着伤心美丽，我绝对相信爱无罪。你拍嘴真经的梦，你怨我好不够多，你抛开刚刚忘了跟大家介绍了哈，这句还未唱到位啊了哈。你抛开要爱写爱读，你抛开千千万万珍惜的代价，过一摆，你抛开我怕大家你抛开你抛开开门的开把门打开的那个开门的开所以我写了一个斜后音这个很像的音，什么假亏的亏假亏要用台语来念嘛，吃亏就是占便宜的亏你抛亏千千万万珍惜的代价这个亏呢，这个字是为了提醒大家，这个字这个原唱谢宇君老板呢谢老板一唱的是亏来。咱家你拍嘴，咪啦是哆哆是啦，哆哆啦咪瑞咪瑞，你拍嘴真经的棒，你怨我好无够多，是啦嗦嗦嗦嗦嗦嗦啦嗦瑞咪嗦咪，好来，是啦嗦嗦嗦嗦嗦嗦啦嗦瑞咪嗦咪，你抛开千千万万珍惜的代价。代价这里就是一个这个带那个是个转音我本来呢把它像这个样子，好像矮毛锥这样写一个这个转音在上面，可是呢我用这个钢琴弹起来觉得怪怪的，那怎么办呢？我把它写成这样，它就刚好了呢，就听起来呢旋律节奏呢这个就跟这个谢老板一样所以我的歌谱就写成这样来，我们这里来，西拉嗦来，1、2、3，你抛开千千万万珍惜的代价，代有2个音，代价好来，咪拉西。你拍嘴来，你拍嘴真经的梦，你怨我好无够多，你抛开千千万万珍惜的代价，咪咪嗦啦啦嗦咪，咪瑞哆瑞瑞瑞啦咪啦，来再来一次来，咪咪嗦啦啦嗦咪，咪瑞哆瑞瑞咪啦，再来一次。咪咪嗦啦啦嗦咪，咪瑞哆瑞瑞咪啦，你用尽苦苦爱求，你不是想要挽回咪嗦啦，对这个回呢，建议大家加一个转音，什么嗦啦来。你用进来，你用尽苦苦爱求，你不是想要挽回。来，再来一次来，你用尽苦苦爱求，你不是想要挽回。哆哆啦哆啦嗦，哆啦嗦，哆来这边来，哆哆啦哆啦嗦，哆哆啦哆啦嗦啦嗦咪咪嗦。哆哆哆啦哆啦嗦啦嗦咪嗦，再一次来，哆哆啦哆啦嗦啦嗦咪嗦。这里呢一定要给大家念一下歌词你只是民主放袂落的落雨，对不对？对，不过谢玉君谢老板唱的是放袂落我再多念一次放袂落谢玉君老板唱的是你只是民主放袂落你只是民主放袂落嗦啦啦咪瑞哆瑞嗦啦啦咪瑞哆瑞好来我把谱拉上来一点呢咪咪嗦啦啦嗦咪咪瑞哆瑞瑞咪啦，来，我们从这边来接来。你用尽苦苦爱求，你不是想要挽回，你只是民主放袂落。嗦啦啦咪瑞哆瑞哆瑞瑞瑞咪瑞西哆西啦啦。
这一段又比较长，来，我们再来一次，来，嗦啦啦咪瑞咪瑞，我们到这边就好了。嗦啦啦咪瑞咪瑞，再一次嗦啦啦咪瑞咪瑞。我将厝完走高飞咪瑞啊，对不起，咪瑞哆瑞来。我将厝完走高飞咪瑞哆瑞。嗦啦啦咪瑞哆瑞，再一次来，我将厝完走高飞。我就你，我求你，再一次，我只有1/4拍来，我求你，好，从前面来接来，哆瑞瑞，对不对？好，我们直接把它唱到完来，哆瑞瑞瑞咪瑞，西哆西啦啦3、4，哆瑞瑞瑞咪瑞，西哆西啦啦2、3、4。好，我们从前面来接来，1、2、3，我将厝远走高飞，我求你，求你。卖小吹，好来，我们从这个你用尽苦苦哀求来，1、2、3，啊，咪，同学摇摇头，什么意思？哈，忘记了，咪咪嗦啦啦嗦咪，想起来了没？好，来，我们再唱一次谱来，咪咪嗦啦啦嗦咪，咪瑞哆瑞瑞咪啦。哦，我看到大家一直在点头，想起来了哈。来，再来一次来，你用尽苦苦哀求，你不是想要挽回，你只是民主放袂落。我将厝远走高飞，我求你，求你。卖小吹。好，接下来间奏4小节。我们唱到这边，第一遍就唱完了，接下来间奏4小节，对不对？那再来呢？再来，忘了刚刚介绍这里，再来就要反复。你看，第一遍有间奏4小节，第一遍要唱这里休吹，有没有？然后接下来间奏4小节，这都是高帽子音，然后反复又从哪里？又唱玫瑰花，风中百花，又一直唱，又唱到这里，求你，求你，卖小第二遍要跳高帽子2的，对不对？小吹，我为你，然后有一个谁扭啊，谁扭，那谁扭在哪里？另一个谁扭在哪里？找一下，在副歌这里，所以就是这个唱到卖修吹，第二遍唱卖修吹之后呢，吹2、3，我为你，然后要接副歌啊，副歌呢又唱到这里，我将厝远走高飞，我求你，求你卖修吹啊，这样2遍半就唱完了。好，来，刚才第一遍已经一字一句的唱完了，来，我们再来反复唱第二遍，然后接后边的半遍。来，我把节奏器打开，我们跟节奏器一起唱来，来，1、2、3，玫瑰花，风中百花，你做梦的情话，阮无爱欣赏花言。爱不是得不着心，你着向改变，也出你的个性，令人一眼灰白。我为你曾经的梦，我不愿心有别个。我讲过一生一世永远对你陪，我加着心寒的陪，我抱着伤心美丽，我绝对相信爱无罪。你拍碎曾经的梦，你怨我好无够多，你抛开千千万万珍惜的代价，你用尽苦苦哀求，你不是想要挽回，你只是民主放袂落。我将厝远走高飞，我求你，求你，卖小吹散。我为你
再来就要接副歌了，对不对？我为你曾经的梦，我不管心有别个，我讲过一生一世对你。对，来，刚才我在教唱的时候有，我把节奏器关起来。刚才在教唱的时候，我有提到，我为你曾经的梦，我不管心有别个，我讲过一生一世永远对你陪。没有，这你要把它断开，把重拍给它断开啊，来，我对你。我为你曾经的梦，节奏器打开来，一、二、三。我为你曾经的梦，我不管心有别个，我讲过一生一世永远对你陪，我加着心罕的陪，我抱着伤心美丽，我绝对相信爱无罪。你拍水曾经的梦，你怨我好无够多，你抛开千千万万珍惜的代价，你用尽苦苦哀求，你不是想要挽回，你只是面子放袂落。我将厝完走过开，我求你，求你，莫小罪。棒棒棒！安呢，这首歌两遍半就给大家交唱完毕啊。这首歌呢，是2024年，就是现在了哈，6月份三立呢8点档天道最新的片头曲，也是谢宇君谢老板最新的歌曲哈。来，欢迎大家到 YouTube 频道去欣赏一下谢老板的歌曲，再回来练唱这首歌。哎呀，谢老板唱的比岳云老师好多了啊！来，大家去给谢老板呢欣赏一下，再回来学习这首歌。抢先唱爱无罪，爱无罪，就给大家介绍大家，我们下次再见，拜拜。